欢迎大家收看六度中国。我们现在给大家播报的主要内容包括：35美少女裸辞自驾环游中国，粉二手车9个月变100万网红；70万利是钱，杭州母豹毒小学女儿夸张现超像，网民爷爷还缺孙女吗？烟花燃放量增，多地发空气污染预警；春节出国游火热，新国订单增10倍；春节档票房破35亿，热辣滚烫领跑。请大家收看。35美少女裸辞自驾环游中国，粉二手车9个月变100万网红。星岛日报：湖南一名年轻女子去年辞去工作，开始了一场说走就走的自驾游中国之旅。她买了一辆二手车，决心一人一车1年游遍中国，沿途餐风露宿，见证山河风貌。她在抖音上分享自己的旅行见闻，引起了80万人的关注，成为了100万级自驾游网红。虽然她是无房无丈夫无存款的三无少女，但她通过努力找到了自己的方向，对新的一年充满了期待。她计划去拍摄一些美丽的景色，探索更多的小乡村。70万利是钱，杭州母豹毒小学女儿夸张现超像，网民爷爷还缺孙女吗？星岛日报：近日，浙江杭州的一位3年级女孩小雨收到了惊人的利是钱，已经存下了70万元人民币。每逢过年过节，小雨的家人都会给她包大红包，加上其他亲戚的红包，小雨今年已经收到了67万元的利是钱。虽然小雨对金钱还没有太多的概念，但她的妈妈将这笔钱分为几个部分，大部分用于购买银行理财产品，其余则用于股票投资。尽管家里条件比较好，但小雨的花钱方面还是比较严格的，她只能通过自己的努力才能获得零用钱。现在小雨开始对钱有兴趣了，妈妈希望她能慢慢培养一些理财的意识。等小雨读大学和开始工作后，这笔钱将全部交给她自己管理。烟花燃放量增，多地发空气污染预警。星岛日报：据报道，今年春节期间，烟花爆竹的燃放量明显增多，这给空气质量带来了压力。许多城市都发布了重度污染空气预警，例如上海、苏州和杭州等地。市区设立燃放点，使得烟花燃放更加密集，进一步加剧了空气污染。因此，虽然烟花爆竹增加了节日的氛围，但也引发了对环境保护的担忧。春节出国游火热，新国订单增10倍。星岛日报：今年春节假期，内地出国游的需求十分旺盛。随着免签国家的增加和国际航班的恢复，越来越多的中国游客选择出境旅游。东南亚仍然是热门目的地，其中新加坡因为免签证政策的实施，吸引了大量的中国游客。其他东南亚国家如泰国、马来西亚、尼泊尔、老挝、越南等也成为中短途旅行的热门选择。除了东南亚，欧洲国家如英国、西班牙等传统目的地仍然受欢迎，而南美洲的智利、阿根廷等远途国家的游客订单也有明显增加。此外，北欧国家如挪威、芬兰、丹麦、冰岛因为极光等景观的吸引力，也成为了今年春节的热门项目。国际航班的恢复也为出国游提供了便利，让越来越多的中国游客有机会去体验异国的春节氛围。旅行社也为了满足华人客户在异国的过年需求，专门安排了一系列的庆新年活动。总的来说，中国游客正在重返全球市场，出国游的热度不断攀升。春节档票房破35亿，热辣滚烫领跑。星岛日报：今年内地春节档电影票房表现强劲，截至目前已经突破了35亿元。其中，贾玲自导自演的电影《热辣滚烫》以近10亿票房领跑春节档，该片受到了观众的热烈追捧。贾玲在片中减磅100斤，展现了令人惊艳的形象，吸引了众多观众走进影院观看。除了热辣滚烫，还有其他几部影片评分也非常高，受到观众的认可。整体而言，今年的春节档电影品质较高，观众们可以在电影院中度过一个欢乐的春节。避嫌微博拜年，网民冷嘲别来中国赚钱。星岛日报总结：英格兰球星、美国国际迈阿密队队长避嫌在官方微博发布了中英文的春节祝福视频，片中他用普通话祝大家新春快乐，并用筷子吃了一口面条。然而，不是所有内地网民都接受他的祝贺，有人认为他不应该来中国赚钱，也有人将责任归咎于美斯。对于乌克兰针对俄罗斯的国防工业目标来说，天空是极限。半岛电视台中文网：随着乌克兰临近俄罗斯全面入侵2周年，乌克兰计划增加国内武器产量，生产更多自己的弹药和关键武器系统。乌克兰的目标是在无人系统领域成为全球先驱。去年乌克兰有近200家公司生产无人机，计划在2022年只有7家，产量增加了100倍。
乌克兰国防部长表示，乌克兰已经建立了生产并制定了融资计划来实现这一目标。乌克兰认为，以更便宜的价格自行制造这些无人机将为其带来更多经济效益，将军费开支重新纳入其税基，并有一天产生出口收入。乌克兰国防与安全委员会主席最近声称，乌克兰已经跻身世界3大无人机制造国之列。乌克兰的目标是给俄罗斯造成最大的系统性损失。乌克兰在与俄罗斯的战争中取得了一系列惊人的成功。去年夏天，乌克兰突然使用一系列无人机系统袭击了被占领的克里米亚半岛，造成了毁灭性的影响。乌克兰对其武器系统建立了一种神秘感，声称已开发出一种射程可达700公里的导弹，并成功将其海军无人机的变形投入实验性作战使用。乌克兰的远程袭击仍在继续。上个月，乌克兰派出无人机前往1250公里外炸毁俄罗斯诺瓦泰克天然气加工厂，迫使该公司暂停运营。乌克兰正在充分利用战场实验室的优势，为其国防工业提供快速反馈循环，吸引了西方国防公司的投资。乌克兰正在创新，推出了新型机器人和无人机系统。乌克兰推出了一款4轮机器人，可以自动跟随部队投入战斗，进行侦察，并帮助疏散伤员。乌克兰还公布了新型水面无人机，最高时速可达110公里，并声称它是迄今为止黑海最快的物体。考虑到俄罗斯的高度发达的电子战，乌克兰正在重点发展弹道弹药，以应对导弹制导系统被扰乱的情况。乌克兰希望通过创新和技术发展来保护自己的士兵，并减少对传统人力的依赖。乌克兰的国防工业发展面临一些困难，如人员安全问题和俄罗斯的军事挑战。一些西方国防公司对乌克兰的投资持开放态度，但也存在一些担忧。一些承包商选择将生产设施设在附近的波兰和立陶宛，以确保安全。乌克兰希望通过与西方国防公司的合作和投资来实现其国防工业目标。乌克兰的理念是以智能武器保护士兵，并将战场变成实验室，使年轻人在实验室中创新，而不是在战斗中冒险。乌克兰正在努力成为无人驾驶技术的领导者，并通过技术创新来提高其国防能力。乌克兰2024年将生产数千架远程无人机。德国之声。乌克兰数字化转型部长费多罗夫表示，乌克兰计划到2024年生产数千架能够深入打击俄罗斯的远程无人机。目前已有10家公司正在生产能够飞抵莫斯科和圣彼得堡的无人机。乌克兰政府放松了对无人机市场的管制，并增加了资金投入，以培育私营军事企业和发展无人机产业。乌克兰的无人机产业主要依赖于外国的零部件，但乌克兰正在努力实现本地化生产。乌克兰的无人机产业发展迅速，生产水平和交付量在2023年增加了120多倍。乌克兰军事间谍负责人布达诺夫认为，乌克兰在生产远程无人机方面已与俄罗斯实现了某种平等。乌克兰政府通过取消对无人机部件征税、简化签约程序和退役程序等措施，为无人机产业提供了便利。乌克兰还计划培训更多的无人机操作员，并对军事训练中心进行现代化改造和更新。然而，乌克兰的无人机产业仍面临一些挑战。乌克兰的绝大多数无人机制造商是私营企业，而与之相比，俄罗斯的无人机生产则由国家主导。乌克兰的无人机产业依赖于外国的零部件，其中包括来自中国的零部件。乌克兰正在努力实现零部件生产的本地化，以减少对外国零部件的依赖。此外，随着无人机产量的激增，乌克兰面临着物流压力和交货延误的问题，需要迅速解决。乌克兰还要克服国家垄断无人机弹药制造的阻碍，增加私营部门的参与。乌克兰的无人机产业发展对于乌克兰来说具有重要意义。随着乌克兰与俄罗斯的冲突持续，乌克兰需要新的方式来反击入侵的俄罗斯军队。无人机的发展和应用将为乌克兰提供更多的军事优势，并缩小与俄罗斯的打击能力差距。乌克兰政府将继续支持和投资无人机产业，以提高乌克兰的军事实力。自相矛盾。拜登启用 TikTok 吸引年轻选票。德国之声。美国总统拜登的竞选团队在社交媒体平台 TikTok 上发布了一段视频，他在视频中回答了关于美国大选和超级碗比赛的问题。尽管 TikTok 在全球范围内拥有超过10亿用户，但由于安全风险和隐私问题，美国政府多次批评该应用程序。虽然拜登政府禁止员工在政府设备上使用 TikTok， 但这并未能阻止年轻人对该应用的热爱。数据显示，有 1.5 亿美国人使用 TikTok， 其中近一半的用户年龄低于30岁。
拜登可能是为了赢得年轻选民的支持，才加入 TikTok 使用者的行列。不过，共和党人对该应用仍持负面看法。马拉松世界纪录保持者基普图姆因车祸去世。德国之声。肯尼亚马拉松世界纪录保持者基普图姆和他的教练哈基奇马纳在一场车祸中不幸去世。事故发生在肯尼亚西部埃尔格约马拉奎特郡的路上。基普图姆是一位非凡的运动员，去年他在芝加哥马拉松赛上打破了马拉松世界纪录。肯尼亚总统、体育部长以及世界田径协会主席都对基普图姆的离世表示悲痛。他们认为基普图姆是一位非凡的运动员，留下了不可思议的遗产。基普图姆原计划参加今年的巴黎夏季奥运会，有望成为第一个在正常情况下打破马拉松2小时大关的人。德语媒体，德国政府对华立场有改变吗？德国之声。德国政府的对华政策似乎有所缓和。德国总理肖尔茨计划在4月份与经济代表团一同访问中国，而经济部长哈贝克也有可能在6月或7月前往中国。这些访问被视为德中关系改善的信号。此前，德国政府对中国的立场相对较为强硬，但现在似乎有所转变。然而，德国政府的立场并没有阻止企业对中国的投资。德国经济界对政府设立的出口许可制度表示不满，认为这阻碍了对华出口，削弱了本土经济。德国商界希望政府能够采取务实的态度，继续与中国保持联系，寻找共同点，建立可信度。然而，对于哈贝克可能访华的消息，德国在华企业反响不一。有些人希望他能够访华，有些人则认为他不应该访华。与此同时，中国的经济形势并不乐观。中国的股市和经济都陷入下滑，房地产市场泡沫破裂，经济濒临通缩。德国政界呼吁大众效法巴斯夫撤出新疆。德国之声。德国的政治家对巴斯夫撤出新疆投资的决定，以及德国企业在中国的道义责任表态，表示欢迎巴斯夫的决定，并呼吁其他德国企业停止在新疆开展更多业务。自民党议员阿尔特表示，新疆对西方企业的经济活动必须成为一个禁区，对大众汽车也是如此。绿党的欧洲议会议员比蒂科夫认为，巴斯夫撤出新疆的决定早该做出来。没有一家德国企业应该通过在新疆的存在，给侵犯维吾尔人和其他少数族群的暴政赋予合法性。社民党议员施瓦贝呼吁所有德国企业停止在新疆开展更多业务。此前，德国电视2台和《明镜周刊》披露，巴斯夫的合资伙伴美科化工的员工参与了当地中共党组织针对维吾尔人的监控与镇压行动，导致多名维吾尔人被拘捕。巴斯夫在声明中表示，撤出新疆的合资股份后，巴斯夫在中国的其他业务将正常进行，投资计划也将继续。大众汽车在新疆的生产基地长期以来一直受到德国舆论的批评。去年12月，大众委托的外部审计公司调查结果称，在大众汽车新疆厂没有发现强迫劳动或其他侵犯人权的行为。台南女孩公园玩沙，挖到弃婴头骨。星岛日报。这则新闻报道了台南市安南区一处儿童公园发现一具女婴遗体的事件。据报道，一名小朋友在玩沙时发现了女婴的头部，随后通知了母亲并报警。警方通过调查监控录像，确定了女婴是在2月6日早上被一名女子弃置在这个公园的。被捕的女子承认她不知道女婴是否还活着，为了不让男友知道这个消息，她独自将女婴埋在了公园的沙地里。台南地检署将在春节假期结束后对女婴的遗体进行解剖，以确定死因和死亡时间。两岸交流闪黄灯 N503 航道效应持续延展。RFI 法广。由于中共当局取消了两岸航线偏置措施，并启用了新航线，台湾旅游业者和民众对两岸旅游交流的前景感到失望。这一决定使得台湾旅游业受到冲击，因为中国游客无法来台旅游。N503 航线的更动也引发了台湾对飞行安全的担忧。旅游一直是两岸人民增进了解的一种方式，但现在双向交流的机会减少了。此外，中国也限制了中国学生到台湾深度学习和交流的机会。双方政府之间的指责只会加剧两岸之间的紧张气氛，而人民之间的交流和了解却受到了阻碍。这一决定对台湾旅游业造成了重大冲击，因为中国游客无法来台旅游。这不仅影响了旅游业者的收入，也减少了两岸人民之间的交流和了解的机会。中国也限制了中国学生到台湾深度学习和交流的机会，这进一步加剧了两岸之间的隔阂。两岸关系的恶化对两岸人民之间的交流和了解产生了负面影响。旅游一直是两岸人民增进彼此认识的主要途径，但现在双向交流的机会减少了。
而中国自疫情爆发以来，也限制了中国学生到台湾学习和交流的机会。这种限制不仅阻碍了人民之间的交流，也加剧了两岸之间的紧张气氛。中国和台湾政府之间的相互指责只会加剧两岸之间的紧张气氛。我们希望看到的是以关怀人民为主旨的对话和善意。如果 M503 航线修订的重点在于增加飞往台湾的航班，那么这可能会增加在台海上空发生意外的风险。这将只会制造更多的仇恨和分裂，破坏区域的和平稳定。我们期望两岸政府能够以人民的福祉为重，寻求解决问题的共同利益。大选后的巴基斯坦愈加分裂。RFI 法广总结：以色列准备进攻加沙地带南部城市拉法，引发国际社会的人道灾难担忧。巴基斯坦举行的立法选举结果显示，前总理伊姆兰·汗支持的独立候选人赢得多数席位，但选举结果受到质疑。不论是谁掌权，巴基斯坦政府都将面临经济问题和民众不满的考验。伊姆兰·汗所在的政党在选举中取得了成就，反映了民众对建制派和军队的不满，以及对新政府的期盼。朝鲜研发新型火箭发射器控制系统。联合早报：朝鲜宣布成功研发了一种新型控制系统，用于多管火箭发射器，这将提高朝鲜的防御能力。朝鲜进行了240毫米可控火箭炮弹弹道控制试射，并将对新型火箭发射器进行评估和增强。这是朝鲜首次公开试射240毫米可控火箭炮，如果属实，该火箭炮的射程和精准度将得到提升。韩国军方也探测到朝鲜试射的迹象。朝鲜领袖金正恩上周重申，如果朝鲜遭到攻击，将毫不犹豫地终结韩国政权。此前几周，朝鲜进行了多次导弹试验，与俄罗斯的关系也日益密切。美国和盟友对朝鲜的举动表示批评，加剧了朝鲜半岛的紧张局势。朝鲜则指责美国和韩国的大规模军事演习加剧了紧张局势。过年前，弃老妇于内蒙严寒景区，公安连日缉追捕不孝子。星岛日报2月9日，内蒙古呼伦贝尔市发生一起遗弃案件，一位年迈老人被遗弃且受伤严重。经过调查，警方确认遗弃者是一名男子，带着其父亲前往景区后将其遗弃。警方对男子吕某某进行传唤并刑事拘留，因为根据相关法律规定，对于没有独立生活能力的人负有抚养义务而拒绝抚养的行为构成犯罪。2024年柏林电影节前瞻，红地毯上的战争与政治。德国之声。第74届柏林电影节将于2月15日开幕，今年的电影节可能会受到地缘政治因素的影响。加沙战争、伊朗的文化压制以及德国极右翼势力的增长可能会破坏电影节的欢乐气氛。一些导演已经撤回了他们的参赛作品，以抗议德国政府对以色列的支持。电影节组织者还取消了对德国极右翼政党选项党代表出席开幕式的邀请。然而，电影节依然有强大的阵容，包括来自全球的优秀电影和导演。今年的柏林电影节将展示许多热门和受关注的电影作品。墨菲将主演剧情片《这样的小事》，该片讲述了爱尔兰洗衣房对女性的虐待。斯图尔特将放映《爱在流血》，该片讲述了一位健身房经理和一位双性恋健美运动员之间的暴力关系。桑德勒将展示他的最新 Netflix 电影《太空人》，该片讲述了一名孤独的宇航员与妻子关系疏离的故事。其他导演还带来了各种类型的电影，包括奇幻和科幻电影以及来自非洲的新电影。柏林电影节今年的阵容非常强大，包括来自全球各地的导演和演员。法国导演杜蒙将带来《帝国》，这部电影被称为《星球大战》的恶搞版。毛里塔尼亚导演希萨科将携影片《红茶》亮相，该片讲述了一名科特迪瓦妇女爱上一名中国出口商的故事。迪奥普将带来纪录片《达和美》，这是一部关于文物从欧洲回归西非的纪录片。去年的金熊奖得主法国纪录片《坚毅之旅》也将在电影节上展映。虽然今年的柏林电影节可能会受到地缘政治的影响，但电影节依然吸引了全球的关注。观众将有机会欣赏到来自不同国家和地区的优秀电影作品，其中包括许多备受期待的新片。电影节将持续11天，期间还将举办各种活动和展映。央视春晚龙年春晚收视创6年新高，阔别5年，刘谦魔术成亮点。星岛日报。今年的央视春晚在观众中获得了巨大的成功和认可，收视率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平均收视率为 29.5%， 峰值达到 34.49%， 比去年提高了约 7%。这一成功得益于春晚中融入了大量的传统文化元素，
如《山河诗长安》和《健康到道令》等节目都展示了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此外，魔术师刘谦的表演也受到了观众的热烈欢迎，而主持人尼格买提的穿帮画面则意外引爆了网络热搜。此次春晚的成功也反映了观众对语言类节目的认可，有网友称小品从单一说教催婚变修复家庭关系，进步很大。收视率统计平台数据显示，今年的春晚平均收视率高达 29.5%， 比去年增长了近5个百分点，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今年的央视春晚在观众中获得了巨大的成功和认可，收视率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平均收视率为 29.5%， 峰值达到 34.49%， 比去年提高了约 7%。这一成功得益于春晚中融入了大量的传统文化元素，如《山河诗长安》和《健康到道令》等节目都展示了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此外，魔术师刘谦的表演也受到了观众的热烈欢迎，而主持人尼格买提的穿帮画面则意外引爆了网络热搜。此次春晚的成功也反映了观众对语言类节目的认可，有网友称小品从单一说教催婚变修复家庭关系，进步很大。收视率统计平台数据显示，今年的春晚平均收视率高达 29.5%， 比去年增长了近5个百分点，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央视春晚是中国最大的综艺节目之一，每年都吸引着亿万观众的关注。今年的春晚在观众中获得了巨大的成功和认可，收视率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这一成功得益于春晚中融入了大量的传统文化元素，如《山河诗长安》和《健康到道令》等节目都展示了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此外，魔术师刘谦的表演也受到了观众的热烈欢迎，而主持人尼格买提的穿帮画面则意外引爆了网络热搜。此次春晚的成功也反映了观众对语言类节目的认可，有网友称小品从单一说教催婚变修复家庭关系，进步很大。收视率统计平台数据显示，今年的春晚平均收视率高达 29.5%， 比去年增长了近5个百分点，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今年的央视春晚在观众中获得了巨大的成功和认可，收视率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平均收视率为 29.5%， 峰值达到 34.49%， 比去年提高了约 7%。这一成功得益于春晚中融入了大量的传统文化元素，如《山河诗长安》和《健康到道令》等节目都展示了中国传统文化的魅力。此外，魔术师刘谦的表演也受到了观众的热烈欢迎，而主持人尼格买提的穿帮画面则意外引爆了网络热搜。此次春晚的成功也反映了观众对语言类节目的认可，有网友称小品从单一说教催婚变修复家庭关系，进步很大。收视率统计平台数据显示，今年的春晚平均收视率高达 29.5%， 比去年增长了近5个百分点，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